然后今天休息，我就自费换了一家酒店。好不容易来一次海南，我真的是要玩个够，但是窗外太阳真的超级大。还好我带了非常厉害的防晒，就是这个奥扎的上山下海防晒。而且呢，它是这种秒成膜，一点都不粘。成膜之后呢，就是这种哑光的一个质感。你用纸擦一下，它也是不粘。闷闷的贴呢，你涂在脸上也不会觉得很闷，而且呢，后续上底妆也会很服帖。是那种自然的修饰肤色的那种颜色，是有那种素颜霜的那种感觉，很自然的就不会假白。挺扒拉脸的，你看我用黑色衣服这样衬，它都没有掉，它的防晒力度真的很强。不管你是碰水啊还是出汗，它 SPF 都是50，一点都不会掉，也不会留白。化了一个可以的妆，随便画了一下。哇，这阳光真的超好。哇，好美啊！晒了这么长时间，脸上都是汗，防晒一点都没掉。它这个永庆后海后面这里是直接通向永庆市的，就是那个咖啡店。卸了妆之后，脸上一点都没有泛红和晒黑，还是很白的。